他们很可能是在说谎，对啊，好吧，对，也有可能。哎，所以呢，三足的，反正让你们去猜猜看。哎，有一个小八卦想要讲，但是我怕小 S 会生气。什么时候会？哎，上个礼拜。快讲，不讲我们就生气。关于什么的？哎，就讲我什么长发辣妹，是不是娇娇的事？对。哎，听听看，听听看。说。真的吗？他你会不会生气？不会，是我要看程度。我跟你讲，他不会生气，他直接灭口，好吧？那今天红了。我跟你讲啊，我们这么多人啊，纵使他灭口，逃出一个两个，把他散播出去，好吧？勇敢的让我们这个文化不发展。会不会程度会不会很严重？不会不会不会。还好。来听听看嘛，好，今天看嘛。听听看。就是娇娇啊，曾经要过他的电话。什么时候啊？多久以前的事？内部由他来讲。好，冷静下来，冷静下来。你不用怕，你慢慢跟我讲好不好？你好恶心你！娇娇和小 S 之间出现了第三者，而且就是这位参赛者，劲爆内幕消息大独家。小 S 听到这些内幕，究竟会有什么样的反应呢？是他亲自跟你要电话吗？那跟当时跟你要电话情况一模一样，哈。那我可不可以描述一下情况？有打给你，哎，就是他有打给你吗？有，他自己有。对啊。然后约你去喝咖啡，讲什么？然后他跟你讲什么？他就跟我约时间啊，去他工作室啊，天上两次。所有的男人手段都是一样的。哇哦，小 S 听到这件事情简直是怒火中烧啊！娇娇小 S 这一对甜蜜情侣，他们两个人的关系呈现危机，他们会因为这件事情感情产生变化吗？前的事，内部由他来讲。好，冷静下来，冷静下来。你不用怕，你慢慢跟我讲好不好？哎，好恶心你！快快来，乖，乖啊！坦白从谁敢讲，连牙套都不能杀出来。大概一个月之内吧。为什么？在一起了。是什么情况之下呢？是在摄影棚里面。哦。其实是他找我去试镜，他公司的。哦，是他亲自跟你要电话吗？那跟当时跟你要电话情况一模一样，哈。那我可不可以描述一下情况？有没有打给你？哎，就是他有打给你吗？有，他自己有。对啊。约你去喝咖啡，讲什么？然后他跟你讲什么？他就跟我约时间啊，去他工作室，填一下单子。所有的男人手段都是一样的。最重要的是，最重要的是，他约你见面的那一天，他有没有叫你一定要穿女子高中制服？我怎么记下来？不行，我不能残害一个少女。但是啊，听说是凌晨三点多啊。几点？几点？几点是很重要的哦，因为娇娇大概就是那一段比较哦。几点跟你要电话还是几点去啊？几点？几点到了？要你几点？没关系啦，讲出来啊。一点半。打电话到你家，黄金时刻，还是约你出去？到他的工作室，晚上一点半，没有啦，下午，下午一点半，结果已经录用了吗？那个模特儿的工作，我也不知道。没有，我想是不会的啦。他小 S 表情就是，他刚有拿一个录音带给我听，我也听了一下。哎，要走这一行，新人是要牺牲一下的。来，别操。然后就后面就没有了，这样。好了，算了算了，让你们自己去追查了啊。那其实娇娇不会的，娇娇啊。我现在已经没有把心放在这个工作上了。我了解了。你一心只想回家砍他。对啊。你要不要先回去？我好，先走一步了。真的哦。去打电话。这个星期后，黄子佼尸体出现在公司。好了。